回想起当初，在此处给皇后做仪堂，圣上得知之后，赏赐了你，比说我心中还有不服气。与皇后说，子与你在一起之后，大家看到的都是你的心腹，不曾再看到陈少少。皇后便说我。 性子太毒，只管自生自灭，自损自荣。说让我学会转换，学会此山不开，另开他山。我之前恨你抛下我，恨你一意孤行，恨你宁愿独自跳崖，也不愿与我一路同行。 恨我自己对你真情实意，你却对我满嘴谎言。事经五年，我万不易将这些都放下。我当真是无法。 再教育真心，再赋予信任，少商，对不起，无论你做什么选择。 我都会尊重你的，在西北的这几年，我没有一日不活在悔恨之中。我懂你，深深知道，你害怕被抛弃。 可我还是选择了令你最痛的方式去伤害你。在我人生最初的20年，我活在仇恨之中，往后余生。 要活在悔恨里。如果可以，我恨不得把心都掏出来给你。但我知道，我已经没有资格了。
我曾对皇后说过，若郎婿是骄阳，光照万里，那我们女娘亦可做繁星，日月星河无所谓高低，唯有并存，才成就此番天地。我会好好生活的。待送皇后的发冠回故土后，我也会去看看这天地之浩大，游山河石万物。你也会好好生活，对吧？待处理完杜天令一事，我会再回西北，镇守边疆。永远守护着人间星河。我会珍重我自己的。我也会过得很好的。